现在是7点半，过来看一下鸟网，别人用来放这个花生的。哎呀，这么多，啥玩意儿？这头被什么吃掉了？这时光就是我养的那一种，没了。你去那边看一下，那边还有几个小乌冬死了一个，有个活的，啥？看一下，时光，终于遇到个活的，应该是小时光，我们把它取下来。搞了半天把它弄下来了，不知道能不能飞。哇，这里好多锹甲，看这种大的甲虫，特别霸气的，不知道能不能飞啊？我感觉挺有劲的，试一下哈。哎，飞了，飞走了，可以飞，飞走了，已经。应该跟我那只差不多一样的那一只。飞走了就不管它了，说明它能活，还挺精神的。你再看一下，哇，这还挂了一个什么很小的鸟，这是什么品种？哦，是个鸟的翅膀，死过以后的翅膀。天快黑了，这小甲是活的还是死的？哇，都干了，你把它弄回去呗。这一个，这可以做标本，已经完全干透了。直接给它拔下来了，因为它那个网嵌到它的壳子里面去了，回去再弄。弄回去喽，这个打电话来了，我老乡回去了。